第一次尝台北美食，大肠包小肠，好吃，清炖牛肉面，好吃，胡椒饼，胡椒味儿太足了，里面还有牛肉，大肠面线，好吃，腰炖排骨，肉好少呀，卤肉饭，香迷糊了，挂包，有点腻，彰化肉圆，一碗黏糊，蟹粉小龙，好吃，咸豆浆油条，好喝，配厚蛋加油条，好吃，麦门大红袍鸡腿和玉米汤，都喜欢，扒仔煎，鲜，真奶，配一零一喝了，臭豆腐，想点炸的，点错了，鸡排店的小猫咪不能吃，大鸡排，好撑，乾隆白菜，配五花肉，找个顶炖了。